大家好，我们又再一次见面了。今天我要与大家分享一道简易的小吃，叫做酥皮咖椰角。酥皮咖椰角与一般的咖椰角的做法更为容易。首先我们把酥皮取出，这一包酥皮一共有十片，取出一片酥皮，在酥皮上盖上一层塑料纸，再把酥皮擀成长形，把咖椰放在酥皮的中间，再把它对折，再用一把钢勺把它切成半圆形状，也就是轻轻的滚动钢勺就能够把它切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取一个鸡蛋，把蛋黄和蛋白分开，我们只用到蛋黄的部分，蛋黄加入少许的盐，再把它打散，刷上薄薄的一层蛋液，再撒上白芝麻，重复即完成所有的酥皮。把预热好的烤箱以180度烤25分钟。这一道简易的小吃酥皮咖椰角轻易的就完成了，希望您会喜欢，也欢迎你点赞及订阅，我们下次见。